家丽丽最近总是不停咳嗽。不好意思，我没带现金。我不要钱。你最近是不是一直在咳嗽啊？是啊，吃了很多药都没有。如果我没听错的话，你喉咙里有脏东西。不会吧？我每天早晚都刷牙，怎么会有脏东西？你的喉咙里住着一只鬼，它不停地用手挠你的喉咙，让你咳嗽。你在胡说什么？我喉咙怎么可能有鬼？离忧之魂定有夙愿，若闻五招，素质性前。你自己看。怎么会这样？那我要怎么办？他让你咳嗽肯定是有原因的。你还记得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？那天我去见网友林墨，我们说好的是放鸽子，下辈子投胎成鸽子被对方吃掉，没想到还是被他放了鸽子，回来就咳嗽了。住在你喉咙里的就是你的网友林墨。林墨？这怎么可能？他不是放我鸽子了吗？林墨和你见面那天出了车祸，他不想让你觉得他失约了，临死前给你发了 QQ 信息。没想到你却一直不登 QQ， 他只好住在你喉咙里让你咳嗽，通过模拟 QQ 上线的声音来提醒你。原来是这样。原来林墨真的没有放我鸽子。我不咳嗽了，可是我再也见不到林墨了。见得到，这就是林墨投胎成的那份乳鸽，他的心愿就是希望被你吃掉。我要是变成鸽子，希望可以被你吃掉。林墨，你真的好香啊！